一台可以安装3款工具的精密推台锯。如果你是做装修的，我想你一定也想来一套。副台可以安装迷你封边机，曲直两用双面涂胶自动缎带，切好板材可以直接封边做家具。锯台主台面可以安装大螺机和子母锯，倒装口可以上下调节。切割小板时，只需要把子母锯调下，锯口到推杆的距离仅只有20公分。切割小板时再也不用弯腰受累了。一套工具10大功能，切板倒角、封边开槽，还带有无尘的功能。如果你是做装修的，你会使用它吗？